老板，你看我刚才看了一下，车坏了，这走不了了。哎，要不咱俩去公园走走啊？这天太晚了，你这一会儿就得睡觉了。嗯，也是啊。那你说怎么办啊？要不，哎，我们去那儿看看。兄弟啊，一会儿就说剩一间房了，我幸福全靠你了啊！哎，好嘞。哎，老板，他这就剩一间房了。啊？就剩一间房了？对对对，你不信你问他。那你们这房有沙发吗？啊，有的有的。那你就在沙发上凑一宿得了啊。我睡沙发呀？嗯，那好吧。哎，老板啊，你看这沙发这么短，这伸不开腿啊，怎么睡啊？我想睡这个床。想什么呢你？你要不睡，你就回车里睡去。哎，那行吧，我对付一宿吧。那我先去洗个澡，行吧？你去吧。哎呀，这床多好！老板，咱俩商量商量，让我睡床吧。想什么呢你？身上什么味儿啊？这么香，是不是喷香水了？我用的是这套沐浴套装。好好闻啊，我能用吗？你用不了，你看上面写的是男士海洋之乡法式香氛除螨精润沐浴露。男士的？对啊。这么好用，应该不便宜吧？哼，哪有啊，加你手上这瓶500毫升的洗发水才49.9元。这么划算吗？当然了，而且还不够，再送一瓶男士蔚蓝香水。嗯，这就是你身上的味儿，怎么买啊？下方购物车就能买到，但是啊数量有限，拼的就是手速。我喜欢。你怎么还不睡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是睡不着。要不买点酒，咱们微醺一下。好啊。真的？那我去了。